me. It's all about you and me. 手被你 just touch， 手被你 just touch。金屋女婿，快，擦干净，擦干净给我带上，明儿我就拿去公司换一圈。不要生气嘛，结婚戒指是一对儿，那个你买，那个得天天戴，这个就是婚礼当天戴一次，你买太浪费了。多少钱？当然不能告诉你了。桂桥，买都买了。我不想你受委屈，什么都要最好的。我们要风风光光的结婚。你不在意这些，可是很多人俗气，他就专门盯着这些看。我不想别人在背后指摘你。反正我不许你受委屈。戒指我买得起。你还要还钱？先戴着，以后给你买更大的。还急吗？亲，不害臊。怕什么呀？我又不是明星，又没人认识我。回家再说。我去洗个澡，出了一身汗，抱着你睡，怕你不舒服。流氓！叫自己老公流氓，行吧，你高兴就好。哎，陆晨，怎么了？开着门呗。你关玻璃门干嘛呀？不关水都流出来了，一会儿擦呗。不关你也看不到，有水雾。谁要看你啊？这样说话方便清楚。怎么冲那么久啊？老爸。好啦，你赶快回床上去，
小心着凉。我裹着毯子呢。现在能回去了？嗯。没关系，一会儿见。今天回去有没有看见旧人？海东，这个不算。再睡会儿。陆队，咱不是要去看狗吗？那么一会儿就走了。报告。行了，知道了。当初如果没分手，估计每年都要过来住上几天。住几天不够的，可能每年都要住10天以上。好啦，一会儿他们又要叫了。让他们叫。那他们要是再叫你不答应的话，他们就乱想。你都住进我房间了，他们怎么想都是可以理解的。我好像怀孕了。
单子给我。躺在这里啊，把上衣撩起来。10点凉啊。医生有吗？有。他好吗？是宫外孕吗？有胎心吗？你别害怕啊，好得很。你这是在网上都查过资料了？啊，我把所有可能的坏情况都查了一遍。你别紧张啊，放轻松。12.6号乘以9.4毫米乘以14.6毫米，他就这么点。查太早了，现在还看不出来什么。等到3个月的时候，到产科具体检查吧。妇产科不是一起的吗？不是啊，妇科和产科是分开的。到时候你挂号呢，直接挂产科。去产科的话呢，就会给你提供各种各样的咨询。现在看呢，没什么问题，安心养着就好。那有什么是要注意的呢？最重要的就是保持心情舒畅。你是第一次生吧？先去办一个准生证，有了这个准生证呢，才能到产科见到。见到以后呢，会要你定期去做产检。好，可以拿结婚证呢，去到街道去开。具体哪个区的呢？你们可以上网查一查，或者是打电话问一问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我问医生大概有多大，他说5周多。你说是去齐宁有的，还是回来找我？你来说，我也记不得了，就想搞清楚。重要？重要啊！你再想想，我还想告诉他大致在哪儿出现的。这种事情很难搞清楚吧？要是在齐宁就好了，那算你的第2故乡，比较有纪念意义，而且那也是我们再次联系上的地方。应该是在齐宁。真的啊？真的，我确定是在齐宁。我回去抓紧时间回特警大队剧本的领导结婚申请的事儿，争取这个月把结婚证拿下来。